黄月，你给我听清楚了，你妈必须走。我冷冷地盯着他。杨云峰，你是不是觉得我好欺负？当初怀孕的时候，是谁说自己妈妈心脏病，刚做完手术，照顾不了人的，害得我妈忍着晕车赶来。现在你妈身体突然就好了，你敢顶嘴？他一把抓住我的胳膊，我警告你，别给脸不要脸。当初是你自己非要你妈来的，现在我妈要来，你妈就得走，这有什么不对？放开我！我甩开他的手。你装什么孝子？当初我妈来的时候，你连个垃圾都懒得扔，现装模作样，说什么要尽孝道，亲情长相守，真情在人间。大家好，我是秋兰，欢迎观看《真情人间》。深夜，我轻拍着怀里的孩子，看着他的小脸在月光下安详地熟睡。作为一个刚生完孩子的产妇，我感到疲惫不堪，但依然坚持把他抱在怀里。幸运的是，我的妈妈一直在身边照顾我们，从我生产前就千里迢迢从老家赶来，每天忙里忙外地照顾我们母子。就在我快要睡着的时候，丈夫杨云峰突然推开了房门。黄月，你妈妈在这里住得够久了，也该回去了。他的语气里带着不容置疑，那种命令式的口吻让我瞬间清醒。我猛地睁开眼睛，冷冷地看着他。为什么？当初我怀孕的时候，是你说你妈身体不好，照顾不了人的。如果不是你以你妈身体为借口推脱，我妈也不用大老远从乡下赶来照顾我。杨云峰的气势明显弱了几分。怎么，现在想起你妈了？我毫不客气地说，当初我妈为了照顾我，忍着严重的晕车，坐了10几个小时的车来这里。这1个月以来，她天天起早贪黑地照顾我和孩子。你什么时候正眼看过她？你那是什么？我打断他的话，你那是心虚了，对吧？外面的人怎么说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自己心里清楚。你要真是个孝子，当初就不会把照顾我的责任推给我妈。杨云峰被我说得哑口无言，但还是强撑着说，现在不一样了，我妈身体好多了，她说要来照顾你，现在身体突然好了。我冷笑一声，行啊，那你让你妈来吧。不过你记住，我妈为我们付出的这些，我都记着。我看着她阴晴不定的脸色，内心一阵悲凉。没什么好说的，我已经给你妈订好了明天的车票。她的话如同一把锋利的刀，直接刺进我的心脏。这句话如同晴天霹雳，我一下子彻底清醒了。你擅自做主，连问都不问我一声。我的声音因为愤怒而颤抖。我是这个家的顶梁柱，这种事还要请示你吗？杨云峰冷笑道，你要是真孝顺，就该主动把我妈接过来。就在这时，门外传来妈妈的声音，云峰，我看月儿一个人确实照顾不过来，要不再让我住几天？妈，您太辛苦了。杨云峰的语气突然变得温柔，您照顾这么久，该回去休息了。我是个孝顺的儿子，怎么能让您继续操劳？孩子的事就交给我们年轻人吧。我看着他前后判若两人的态度，心里一阵恶心。妈妈为了照顾我，每天起早贪黑，忙着给我煲汤、换尿布、哄孩子，而杨云峰除了在外人面前装模作样，从来没有真正关心过我和孩子。妈，你别走！我想冲出去，却被杨云峰一把拉住，不许闹！他在我耳边低声警告：你怎么这么不懂事？你妈照顾这么久，已经很累了，你还要让她继续操劳？你是不是想让全天下的人都说我们不孝顺？我感到一阵眩晕，靠在床头，努力稳住自己的情绪。这一刻，我突然明白，在杨云峰心里，所谓的孝顺不过是一个遮羞布，是他用来控制我的工具罢了。第二天早上醒来，
我发现妈妈真的不见了。杨云峰坐在客厅里，一脸理所当然地看着手机。阳光从窗外照进来，却让整个房间显得异常冰冷。我妈呢？我颤抖着问道。我送她去车站了。她头也不抬地回答，仿佛这只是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你怎么能这样？我还在坐月子。我忍不住提高了声音。婴儿房传来孩子的啼哭声，我赶紧冲进去查看。坐月子怎么了？我妈马上就来了，她会照顾你的。她的语气里充满了不屑。我气得浑身发抖。你凭什么这样对我吗？她千里迢迢来照顾我，你就这样把她赶走？我这是为了我们家好。杨云峰终于抬起头。你要是个懂事的，就该感谢我。现在外面多少人说我们不孝顺，让岳母住这么久，我妈却连门都进不来。你让我这个当儿子的脸往哪搁？那你让我这个当女儿的脸往哪搁？我冷笑着反问。就这样，我开始了没有妈妈的月子生活。每天晚上，我独自一人照顾孩子，连续几个晚上都睡不好。杨云峰却像没看见似的，该打牌打牌，该应酬应酬。孩子的哭声对他来说仿佛是隔着一道墙，丝毫听不见。一天晚上，我在厨房收拾完碗筷，身心俱疲，刚把婴儿床收拾好，就听见门口传来响动。杨云峰回来了，他扫视了一圈客厅，眉头紧皱。这家里怎么这么乱？你一天在家都干什么？他嫌弃地看着地上散落的婴儿用品。我强忍着怒气，你知道我要照顾孩子，还要做家务，有多累吗？你为什么不能帮帮我？别人家的媳妇不也是这样？谁像你这么矫情？他说这话时，眼神里充满了轻蔑。正说着，门铃响了，打开门，我愣住了。杨云峰的母亲孙云和姐姐杨亚楠站在门口，他们的出现就像一场预谋已久的战役。妈，姐，你们怎么来了？杨云峰的语气瞬间变得温柔，那种判若两人的态度让我觉得恶心。来看看我儿子过得好不好啊？孙云走进来，目光在我身上扫过，带着明显的挑剔。这家里也太乱了。黄月，你这样可不行。杨亚楠也跟着说。是啊，弟妹，你这样照顾我弟弟，我们心里不踏实啊。看来真的要我妈来住一段时间了。我站在一旁，看着他们在我的家里翻箱倒柜，指手画脚。杨云峰不但不制止，还不停地附和。我突然明白了什么，无声地走进卧室。你看看这衣服都没叠好。孙云翻着我的衣柜，还有这厨房油腻腻的。杨亚楠嫌弃地说：弟弟，你这日子过得也太苦了。我抱着孩子站在角落，看着他们对我的生活指指点点。杨云峰一直陪在他们身边，时不时应和几句。是啊，我也觉得家里太乱了。晚上，我一个人在厨房收拾碗筷，耳边传来客厅里的说笑声。儿子，这样不行啊！孙云的声音传来。要不我搬过来住一段时间吧？好啊，妈。杨云峰立刻答应。我正想这么说呢，我的手微微颤抖，差点打翻了手中的碗。就在这时，孩子又哭了起来。我赶紧跑去查看，发现是尿不湿了。正当我要换尿布时，孙云走了进来。你连换个尿布都这么慢？他皱着眉头说。让我来吧。不用了，我可以。你看看你，连这点小事都做不好。他打断我的话。也难怪我儿子整天愁眉苦脸的。我默默退到一边，看着婆婆笨拙地给孩子换尿布。孩子哭得更厉害了，她却只顾着说教。孩子都被你惯坏了，一点规矩都没有。这时，杨亚楠也走了进来。弟妹，你看妈多能干，你就好好学学吧。整个房间里充斥着他们的声音，而杨云峰就站在门口，一声不吭。我看着这一切，心里的怒火越积越多，但我知道
现在还不是爆发的时候。接下来的日子，家里的气氛越来越压抑。孙云和杨亚楠轮流来我家帮忙，实际上却是在找茬。他们把我的东西随意摆放，把我精心收拾的衣物弄得一团糟。黄月儿，你这衣服放得不对。孙云说着，就把我叠好的衣服全拿了出来，要这样放。但他根本就没有重新收拾，只是把衣服胡乱塞回去。我看在眼里，默默用手机记录下这一切。这些奶瓶都没消过毒吧？杨亚楠翻着橱柜说：“弟弟，你看他多不上心，孩子的东西也不讲究卫生。”我忍不住反驳：“姐，这些奶瓶我早上才消过毒，是吗？”他意味深长地看着我：“那怎么看着这么脏？”杨云峰插嘴道：“姐，你别管他，他就是这样，做事总是马虎。”听到丈夫的话，我的心一阵刺痛。更让我受不了的是，他们经常在我不在场的时候，对着杨云峰说些难听的话。儿子，你娶了这么个媳妇，真是倒了8辈子霉。孙云坐在沙发上叹气：“你看看人家李总家的儿媳妇，那才叫贤惠。”就是，弟弟，你太委屈了。杨亚楠接话道：“要不是看在孩子的份上，我们都想让你再找个好的。”我躲在门外，将这些对话都录了下来。而杨云峰从来没有替我说过一句话，反而总是附和：“是啊，我也觉得很累。”有一天，我正在给孩子冲奶粉，孙云突然冲进厨房：“你在干什么？”他厉声质问。“冲奶粉呢。”我回答。“水温测过了吗？”他一把抢过奶瓶：“你这个当妈的怎么这么不上心？”我强忍着怒气：“妈，我已经测过了，正好40度。你测得准吗？”他不依不饶：“我可听说隔壁张太太家的孙子就是因为奶粉温度不对，闹了肚子。”就在这时，杨亚楠也走了进来：“弟妹，你这么大意可不行，让妈好好教教你怎么带孩子。”我看着他们一唱一和的样子，突然意识到这可能是他们预谋已久的计划。果然，当天晚上，杨云峰就宣布他妈要搬来住。黄月儿，这是为了孩子好。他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你要学会感恩。我冷眼看着这一切，心里的计划也在慢慢成型。既然他们这么会演戏，那就让我看看这场戏能演到什么时候。随着孙云住进家里，我的生活更加煎熬。每天早上，他都会早早起来，在厨房里叮叮当当地响，仿佛要让全家人都知道他多勤劳。“云峰，快来吃早饭。”他的声音故意提高了8度。“你看妈多用心，给你煮了小米粥。”“谢谢妈。”杨云峰一脸感动：“还是妈想得周到。”我抱着孩子从房间出来，看到桌上只有3副碗筷，餐桌上摆着热气腾腾的小米粥、咸鸭蛋和几样小菜，可偏偏就没有我的位置。“妈，我的早饭呢？”我轻声问道。“哦，你呀。”孙云瞥了我一眼，语气里充满了不屑：“厨房还有，自己去盛。对了，记得把昨晚的奶瓶洗了。”我走进厨房，锅里只剩下一点冷掉的稀粥。透过厨房的玻璃，我看到孙云正献殷勤地给杨云峰剥鸡蛋。就在这时，杨亚楠又来了。每天早上，他都会准时出现，仿佛专门来看我的笑话。“妈，我来看您了。”他提着一堆补品：“这些都是给您补身子的。您照顾这个家太辛苦了。”亚楠真孝顺。孙云笑得合不拢嘴，不像某些人只会给家里添乱。“你看看这厨房，油烟机都没擦，地砖也不够干净。”杨亚楠立刻接话：“就是，我们家清洁阿姨擦地都比她仔细。弟弟，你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我站在厨房门口，看着他们其乐融融的样子，突然发现杨云峰的手机放在茶几上。趁他们不注意，
我拿起手机翻看他的微信，令我震惊的是，他的朋友圈里全是秀恩爱的内容，那些华丽的词藻，配上精心修饰的照片，简直让人怀疑我们是不是住在同一个屋檐下。感谢老婆的理解，让我能尽孝道。我们家和睦相处，其乐融融，有个贤惠的老婆是上天的恩赐，岳母也很支持我们，真是人生一大幸事。还有几张全家福，都是他精心摆拍的。照片里，他搂着我的肩膀，笑得一脸温柔，可现实中，他连正眼都不看我一眼。我冷笑一声，默默地把这些截了图。这时，孩子又哭了起来。你连孩子都照顾不好，孙云立刻指责道，整天就知道玩手机，也不知道像谁，这么懒。杨云峰放下碗筷，皱着眉头说，黄月，你能不能上点心？孩子哭成这样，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我不再说话，抱着孩子回到房间，但我知道，总有一天，他们这些虚伪的面具都会被我一一撕下。我精心准备着这场反击，在过去的日子里，我默默收集了大量证据，终于被我等到了反击的机会。黄月儿，明天是亚楠家孩子的满月宴，你准备好礼物了吗？杨云峰问我，语气里带着一丝命令。当然，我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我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第二天，满月宴如期举行。杨家的亲朋好友都来了，大家觉得这是一个其乐融融的场面。云峰真是个好儿子，来宾们议论纷纷，对母亲这么孝顺。是啊，他媳妇也挺懂事的。就在众人言笑晏晏之时，我走上前去，各位，我也准备了一份礼物，想在大屏幕上播放。在所有人惊讶的目光中，视频开始播放，画面里杨云峰正在怒骂我，你就是个废物，连个家都收拾不好。紧接着是孙云和杨亚楠的密谋，等房子到手就把他赶出去。最让人震惊的是杨云峰把我妈妈赶走的画面。我母亲因为晕车，坐了10几个小时的车来照顾我坐月子，却被他无情地赶走。我要替我妈尽孝道。视频里的杨云峰理直气壮地说，现场一片哗然，这就是你们眼中的孝子。我站起来，声音清晰地传遍整个大厅，一个连岳母都不尊重，只会在外面装模作样的人。我转向杨云峰，从今天起，我要跟你离婚。你不是最在意面子吗？现在所有人都看清楚你的真面目了。杨云峰脸色铁青，想要阻止我，但为时已晚。来宾们的眼神从赞许变成了鄙夷，他精心营造的孝子形象在这一刻彻底崩塌。这就是你们心目中的好儿子？我继续说，一个把妻子当牲口，把岳母赶出门，还想霸占房产的人。现场议论声此起彼伏，杨云峰的伪装被彻底撕破。他再也无法维持那副道貌岸然的样子。1个月后，我和杨云峰办理了离婚手续。我带着孩子回到了母亲身边，开始了新的生活。在老家的小镇上，没有尔虞我诈，没有虚伪的面具，只有母亲真挚的关爱和孩子纯真的笑容。每天清晨，我推着婴儿车在小镇的街道上散步，看着朝阳升起，心里充满了平静。这或许不是最富裕的生活，但却是最真实、最幸福的生活。偶尔，我也会想起那场轰动的满月宴，那不仅是我对虚伪的报复，更是对自己的解放。我终于明白，真正的孝道应该建立在真诚和尊重的基础上，而不是靠伤害他人来表现。现在的我和母亲相依为命，过着宁静而幸福的生活。而杨云峰，他失去了一切，包括那个他最在意的孝子名声，这就是他应得的报应。
故事完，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已经不是以前的王文了，你不懂吗？还是周琦，你压根不想懂。妻子王文言简意赅的2句质问，让周琦如梦初醒。他知道，他亲手弄丢深爱他的他如今连挽回他的权利都早已经被他彻彻底底的剥夺了。那离家的3个月，他不知道妻子是怎么过的，但此刻的他明白，王文早已被他伤透了心，他们的婚姻没有了容许他回头的余地。周琦，你确定你要选择我和你共度余生吗？你确定你能忘掉他吗？其实结婚之前，王文化名就知道周琦化名的心中一直都有他的白月光蒋欣化名，但是那时的王文心中怀有侥幸，或是有一些天真。他认为自己走入婚姻中之后，只要一心一意地对周琦好，他就可以走出曾经失恋的阴霾，忘记白月光，从而日久生情地爱上他，好好的和他过日子，相守终生。而周琦也是这么给王文承诺的。他将一枚找人精心定制的钻戒双膝跪地，一本正经地戴到了王文的手上，之后深情脉脉，完全不容许别人质疑他真心地对王文承诺道：王文，只要你嫁给我，我肯定和你好好过日子，请你给我一点时间好吗？王文恋爱经历不多，终究还是有些恋爱脑。他即便知道这是他一时哄骗他的鬼话，但他还是红着眼眶，感动之下重重点了点头。那时的王文对婚后的生活充满期待，可不想等待她的将是无尽的失望，以及对丈夫的死心。老公，今天是情人节了，你还不回家吗？别烦我，我在公司加班呢。你一天天打800个电话，烦不烦啊？王文还没来得及说话，电话那头就被无情地挂断了。无声的眼泪在王文的脸上流淌，他不知道自己还在坚持什么。是结婚初期的那2个月，周琦与他的日夜缠绵，长久陪伴，还是说他曾经信誓旦旦的承诺，忘掉白月光？曾经的周琦的确在结婚后的一段时间断了和那个女人的联系。他每天下班之后都会第一时间回家，然后和王文一起共进晚餐，也会在周6日的时候陪伴王文去逛街，陪他去吃想吃的美食。那时的王文认为周琦走入了婚姻，承担起了作为丈夫的担当，他从此也会只属于他一个人了。可王文也从未想过，周琦对婚姻的新鲜感，对他的体贴入微，也仅仅持续了2个月而已。2个月后，他又对他恢复了往日那种忽冷忽热的态度，甚至还经常以加班为由开始夜不归宿。但彼时的王文仍旧天真的想，也许丈夫真的是在加班，是自己打扰到了正在工作的他才大发雷霆。他缓缓站起身，擦了一把眼泪，收拾好心情后，整理着厨房中的狼藉，以及一桌子的精心准备好未动的西餐。可不想也就在这时，王文的手机突然响起，手机里的一条陌生号码的短信打破了王文对丈夫最后的一丝幻想。王文，不好意思，今晚需要借用你老公用一下，毕竟我一个人，情人节也挺无聊的。短信的内容数字而已，可却刺痛了王文的双眼。王文握紧手机的手止不住的颤抖，她想要拨打那串熟悉的号码，质问丈夫为何不信守曾经的承诺，又和蒋欣纠缠在一起。可是胆小和自卑感让她摁完最后一个数字过后，始终没有勇气摁下拨号键。是的，在爱面前，又有谁不是胆小鬼呢？她爱周琦，她不愿亲手揭下那层遮羞布，
更不愿亲手毁掉这段婚姻。她宁愿自欺欺人，维护他们夫妻之间表面的体面，那样她就仍旧是他的妻子，能够守在心爱的人身边。王文左思右想之后，还是放下了手机。他装作了熟视无睹，哪怕心早已被刺得千疮百孔，他也愿意再次给周琦一点时间。可是转瞬，另一条短信的再次出现，却让王文那颗刚刚自我修复的内心再次被伤得体无完肤。蒋欣喝多了，你别听他胡言乱语，晚点我会回去。周琦发来的短信并不是一条给王文的道歉短信，那条短信不用深度分解就足以明了，他此时此刻加班就是借口。他的确如蒋欣所说，和他在一起，两人共度画好月圆。当蒋欣说周琦就在他身边的时候，王文还抱有一丝幻想，他认为是蒋欣故意这么说的，以此来挑拨他们的夫妻关系。那时的王文虽然心中难过，但并没有将他的话完全当真。可当丈夫的短信发来，将这一切实锤后，王文那一瞬间只觉得哀莫大于心死。他缓缓地走进屋里，将自己扔在床上，头埋进被子里的那刻，他再也控制不住自己泛滥的悲伤情绪，崩溃大哭。那晚，周琦没有如他所说的那般晚点回家，而是第二天下午才回家。王文就这样哭了睡了哭，折腾了一晚。第二天，周琦回家的时候，他的眼睛都哭肿了。你怎么眼睛那么肿啊？是哭过了吗？周琦看到妻子肿得像核桃的双眼后，小心翼翼地问道。可没想到，王文却一反常态地推开了他关心的手，之后不耐烦地吼道：“走开，别碰我！”这一声吼把周琦吓了一跳，他从未见过一向温顺的和小猫一样的王文发这么大的火。你闹什么闹？蒋欣心情不好，我不过是和他出去喝了2杯酒，喝多了而已，你至于吗？周琦在这段爱情里一直是高高在上的地位，他又怎么容许他的傀儡反抗他呢？可王文彼时已经伤透了心，他不愿再做逆来顺受的羔羊了。他望着周琦怒火冲天的眼睛，一步步逼近他英俊帅气的脸，之后咬牙切齿地说道：“周琦，昨天是什么日子？你恐怕比我心里清楚。蒋欣找你，真的单纯和你喝酒吗？你们做了什么？我用脚趾头都可以想到。我不拆穿你，是给你留下最后的体面，可是你却连脸都不要了。你这样的人，真让我恶心至极。”王文将心中的怨念在这一瞬间全部一吐为快，而他这副咄咄逼人的态度，无疑也惹恼了周琦。你真是疯了，竟敢这么和我说话！我看我就是太宠你了，这才让你越来越肆无忌惮。你等着，我要出差3个月，回来再和你算账。周琦说着，就回了主卧，开始收拾起行李。王文这才明白，他回家并不是为了他，而不过是为了拿行李的。那一刻，王文只觉得自己的婚姻完全就是一场笑话。他终于下定了决心，要离开周琦，离开这个本就不该属于他的家。王文这样想着，在周琦摔门而出后，也就去了主卧，开始收拾起自己的行李。也恰好这时，他的电话铃声再次不合时宜地响起。王文不用看就知道这条短信是蒋欣发来的，又是要挑衅他的。果然，短信中的内容只不过是让王文更加的坚信了自己的选择是正确的而已。彼时的他望着那条短信，竟然内心再无波澜。他明白，一切都将成为过去。我们要开始为期3个月的旅游了，如果你有兴趣，可以一起加入。王文没有找虐到要看着丈夫和别的女人秀恩爱，这则短信
只是让他加快了收拾行李的速度。可王文却没想到，当他收拾好了行李，准备出门的时候，家中保姆却拦住了他。文文，你是要和周先生一起去旅游吗？王文短暂地犹豫了片刻后，轻轻地点了点头。他不想给保姆说太多，更害怕保姆给周琦通风报信，这样自己就走不了了。保姆信以为真，让开了路，并祝他们玩得开心。王文苦涩地扯过了一个笑，之后拎着行李箱绝尘而去。这3个月的时间，王文一个人回了老家。他在山清水秀的山村开了一片荒地，种了一些喜欢吃的蔬菜。他望着一颗颗种子突破土地，生长成为一颗颗迸发着生机的小苗，心里别提有多开心。而他对新生活的期待种子也好似破土而出发了芽。那3个月，周琦的不联系让王文彻底的对他死了心，可却没想到3个月后，周琦再回到家后，望着空荡荡的衣柜，瞬间崩溃。他质问保姆：“王文去了哪里？”可保姆的回答却让周琦彻底的疯了。什么？和我旅游？怎么可能？周琦太了解王文了，他猜想到他回了老家，便马不停蹄地找到了他的老家。他面对他的突然到访，只觉得内心一阵厌恶，那感觉好似曾经可口的饭菜，没有吃，放馊了，却被送到了嘴边。请回吧，周大少爷，从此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过我的独木桥。周琦回想起曾经他们一起生活的一幕幕，才体会到王文对他生命而言的重要，而他对蒋欣不过是心有不甘罢了，更或者说得不到的在骚动罢了。可他醒悟得太晚了，王文面对曾经深爱的他，内心不再有一丝的难过，他反而觉得自己退出这段荒唐的婚姻太晚了，这才让自己受过那么多的伤害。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周琦说这句话的时候，整个身体都在颤抖。彼时的他放下了所有的自尊，去求他原谅。可王文决绝地别过头去，说明了一切。周琦瞬间明白自己的一味纠缠也无法挽回王文。他颤抖着手，在王文递过来的离婚协议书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他终究错过了最好的他。玫瑰的故事里有一句经典台词，此刻很应景：樱花树下站谁都美，我的爱给谁都热烈，不是你好，而是我好。最好的王文，在曾经的周琦眼中却是一文不值的舔狗。他肆意地消耗着他对他的爱，践踏着他的自尊。他以为他会永远陪在他的身边，做他最忠实的奴隶。可周琦却忽略了，王文的爱给谁都热烈，正是他爱他，他才愿意照顾他，陪伴他，守护他，原谅他所给予的伤害。可当有一天他不爱他了，试问他又算得了什么呢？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1个故事精彩，还是第2个故事精彩呢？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